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呢是端午节，所以首先呢要祝各位端午安康。大家知道，按照一般的说法，端午节是为了纪念屈原之死的。是说，在公元前278年，当屈原得知自己的楚国的首都郢都被秦军攻破的时候，愤而投江自尽。后来的人们为了纪念他，就有了赛龙舟、吃粽子等这些连续了2000多年的风俗。唐朝有一名僧人叫文秀，他写了一首诗叫《端午》，其中有这样2句：节非端午自谁言，万古传闻为屈原。所以屈原与端午就这样紧密地结合在了一起，这已经成为了大多数人的共识。但共识未必是真实，就连当年的和尚文秀，他也只说传闻为屈原。如果端午节是专为屈原而设的话，那么为什么不叫屈原节或者叫诗人节，而是叫端午节？再有就是关于屈原之死，一般人的说法是屈原是在农历的5月5日投汨罗江而死，他是自杀，这是一种最为普遍的说法。这种说法最后也演变成了为国殉难说，这也是后来主流社会将屈原视为爱国主义诗人的主要原因。但其实还有另外几种说法，还有一种说法呢，是说屈原之死的背后并没有什么宏大的叙事背景，他的死只是因为他是一个诗人，他选择了一个诗人会选择的方式结束自己的生命。这几种说法呢，有一个共同点，就是都是说屈原是自杀而死的。除了这些以外，还有一种更加耸人听闻的说法，是说屈原之死实际上是一场凶残的谋杀，而杀死屈原的动机竟与屈原的作品中经常提到的那个神秘的湘夫人有着密切的关系，是一场情杀。以上的这些说法并非是空穴来风，也不是一些公众号炮制出来一些惊世耸闻，实际上每一种说法的背后都有一些知名的学者教授们的背书。所以从历史学角度来看，屈原之死并未结案。今天呢，我们就来聊聊端午，聊聊屈原之死之谜。端午节的时候，中国人的习俗都是赛龙舟、吃粽子。那么大家有没有想过，在2000多年前的屈原的那个时代，在端午节的这天，屈原在干什么呢？如果我说屈原也可能也在赛龙舟、吃粽子的话，那么大家可能就觉得有点奇怪了。这端午节不是为屈原特设的，是为了纪念屈原之死呢？那么屈原生前怎么可能会这样过端午节呢？其实这并不奇怪。端午节是在很早以前就已经成为了中国人的一个农历节日。端午呢，大家都知道是在农历的5月5号，所以端午节又被称为重午节。按照周易的说法，奇数为阳，偶数为阴，所以1、3、5、7、9这都是阳数。在这些阳数的月份中，如果它的日子与月份的数字是一样的话，比如说1月1、3月3、5月5、7月7、9月9，这些都是传统的节日，都需要做一些特殊的事情。比如1月1，大家都知道那是农历的新年；3月3是传统的上巳节；5月5就是端午节；7月7是乞巧节，也是后来的七夕节；9月9则是重阳节。后来的中国人又创造性的发挥了古人的智慧，开发出了11月11号的双11购物节，又叫打折节或叫打蛇节。而且有意思的是，这些节日大多是与驱邪有着密切的关系。比如说农历1月1号就是春节，自先秦以来一直有着在那天要举行祭祀活动驱除异鬼的传统。3月3上巳节又被称为小清明节，7月7以前叫乞巧节，之所以用了一个巧字，其实也是为了辟邪。在《红楼梦》中曾经有过这样一段描述，王熙凤对刘姥姥说她生了一个女儿，但生的月份不好，正好是7月7号。刘姥姥就赶紧安慰王熙凤说，没关系，你只要给她起一个名，就管她叫巧哥，这个巧字就可以辟邪。在古人眼中，5月5日是恶月恶日，古人们认为这是一个五毒尽出的日子，是一年中最难过的一道坎儿。大家看，阴历的5月5号大致相当于夏至前后。夏至这天，大家知道是太阳光的直射点照在北回归线以上，这也是一年中在北半球白天时间最长的一天。
中国古人虽然没有阳历，但是他们也早就观测到了日光的变化，所以才会有了日上三竿这样的成语。太阳代表的就是阳，所以这一天在中国古人看来就是阳达到极点的那一天。而按照古人的哲学，盛极必衰，也就是说从这一天以后，阳的力量将逐渐的减弱，而阴的力量则逐渐的加强。这一天是阴阳的转折点，所以各种的邪祟才会在这一天开始蠢蠢欲动，所以古人们才会举行一些祭祀活动，比如说赛龙舟等等，用于祭祀鬼神。而在这一天出生的人也都被视为不祥，比如说孟尝君，他就是5月5号出生的。他的父亲田婴告诉他的母亲说，勿举也，就是说这个孩子不能养，要扔了。孟尝君的母亲不忍心，偷偷的将这孩子养了下来。等孟尝君长大以后，田婴才知道他的这个儿子还活着，为此他还申斥孟尝君的母亲，说5月子者，长与护其，将不利于父母。所以孟尝君也算是大难不死，后来还成就了一番伟业。孟尝君的故事还鼓舞了后世的一个人，这个人大家也很熟悉，叫王猛，是五胡16国时期前秦皇帝苻坚最倚重的大臣。王猛有一个孙子，正好也是生于阴历的5月5号。当时他的父母就想把这孩子扔了，王猛不信邪，就引出了孟尝君的故事，以此证明5月5日出生的孩子未必是凶兆，或许也能成就一番事业，所以坚持要将这孩子养下来。不过为了辟邪，还是给这孩子起了一个杀气十足的名字，叫镇恶。王镇恶后来成了南朝刘宋皇帝刘裕手下的一员大将。还有南北朝时期北齐后主高纬的皇后穆衙丽，就是在5月5号这一天将婢女冯小莲献给了自己的丈夫高纬。为什么要选择这一天呢？据说她是听从了一些专业人士的建议，她施的实际上是一种压胜之法。冯小莲就是玉体横陈这句成语的出处。精神病皇帝高纬甚至向大臣们出售门票，用于观赏他爱妃的裸体。李商隐有2句诗是这样说的：小莲玉体横陈夜，以报周师入晋阳。穆皇后的压胜之法确实有效，在北齐灭亡以后，穆皇后下岗再就业，成了一名娼妓，并且发出了这个行业自古以来的最强音：为后不如为娼。所以说5月5日端午节在屈原去世之前就已经是中国人一个非常古老的节日了。我们现在端午节的主要庆祝方式赛龙舟，据闻一多先生考证，在春秋时期就已经是吴越地区的一个祭祀龙神的仪式，后来这种风俗又传入了其他地方。而粽子呢，最早的名字叫饺熟，也是在屈原去世之前早就存在的一种祭神用品。所以说是先有的端午节，后来才有的屈原之死。历史上第一次将屈原之死与端午节联系在一起的，还是南北朝时期的一个文人，叫吴均。在他写的一本叫《续齐谐记》的一书中，第一次将端午节与屈原之死联系在了一起，说屈原以5月5日投敝罗而死。那也就是说，在南北朝之前，端午节与屈原没有任何的关系。而这本《续齐谐记》又是一本什么样的书呢？它并不是什么史书，而实际上它是一本志怪小说。没错，我们现在公认的屈原死于端午节这一天，竟然是来自于一本志怪小说。最早记载屈原之死的司马迁，在他的《屈原甲夷列传》中，只是提到于是怀石虽自投敝罗而死，并没有说他到底是在哪一天。而且我认为一年中屈原最不可能去死的那一天，恰好就是端午节。端午节那是一个节日，在那一天荆楚大地上有很多赛龙舟这样的祭祀活动，河流之上河岸两畔想必是有不少人参与其中，敝罗江自然也不会例外。那么大家设想一下，在这样热闹的时刻，一个60多岁的人抱着一块大石头慢慢的走入江中自杀。那时候有那么多的人，有那么多的船，看见屈原的人一定会很纳闷，这位老先生到底是要干什么？抱着一个大石头往江里走，他真的是要自杀吗？如果真的话，那是不是也太没有诚意了？我们这么多的人，怎么可能眼睁睁地看着你去死呢？这又不是后世那个连老人倒了都不敢扶的时代。如果他真的是想在那天抱石投江的话，那恐怕他死不了，
甚至在以后的15天之内都死不了，因为他很可能会被以寻衅滋事罪在拘留所里待15天。所以从历史学角度来看，并不能认定屈原是死于5月5日，很可能是后世的人们为了纪念屈原，就将端午节与屈原硬性的联系在了一起，而且把古老的赛龙舟、吃粽子等习俗都附加在了屈原投江的故事之中，这才有了我们现在的完整的端午节的习俗。这就好像是农历的7月7号，在春秋战国时期是为了纪念牵牛星跟织女星，到了汉朝时期，人们将牛郎织女这个民间故事加载到了这个节日之上，其小又变成了七夕，后来又演变成了中国人的情人节。关于牛郎织女的故事我以前讲过，这个故事细意琢磨，一点也不美好。牛郎应该是犯有数项重罪，比如说非法盗窃他人财物，他在织女洗澡的时候偷了人家的衣服，再有非法拘禁、胁迫，甚至有没有强奸还要看织女告不告他。就这几项罪名，没20-30年他都别想出来，更谈不上每年要在天上与织女相会了。而织女呢，按我们现代人的观点，她明显是一个斯德哥尔摩综合症的患者，牛郎织女不如说成是流氓痴女。其实话说回来，屈原是否死于5月5号一点也不重要，这丝毫不会影响1000多年来屈原属于端午，端午属于屈原。有的朋友可能会说，那也未必吧，还是要小心一点，不然的话很可能端午节就会被别人注册走了，成了别的国家的非物质文化遗产。我想这说的应该是韩国人注册了江陵端午祭。江陵端午祭已经成为了联合国认可的非物质文化遗产，不过呢，国人也不必为此担忧。首先，江陵端午祭与中国的端午节完全是两回事。江陵端午祭更多的是一个萨满教的节日，它祭祀的是山神，而这名山神的原型也是一名当年新罗的一名将领，叫金鱼信。金鱼信也可以说是韩国人的民族英雄，而中国端午节中的吃粽子、赛龙舟以及屈原的这些元素，在江陵端午祭中都不存在。再有呢，向联合国申请非物质文化遗产，也并不是像申请商标那样，你先注册了，我就不能注册了。所以江陵端午祭成为了韩国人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并不会影响中国人申请端午节，也不会像网上所说的韩国人想从中国抢走端午节。是你的总是你的，根本就抢不走。不过呢，从历史上来看，韩国人与当年的楚国人确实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比如说这个江陵端午祭，江陵这两个字大家一定会觉得不陌生，这很明显是一个中国的地名，而且就是在现在的湖北省。而且不光是江陵，韩国的很多地名都与现在的湖北省，也就是当年的楚国境内的地名相同。比如说襄阳、丹阳、黄州，韩国首都首尔以前的名称就叫汉城，而汉城这个名字是因为汉江而得名，而湖北境内也有一条汉水。那么这是什么原因呢？我想呢，原因大概有以下2点。一个呢是据《三国志》记载，秦统一6国以后，当年居住在现在济南地区的陈国人和卢国人，他们不满意秦朝的统治，所以就向东迁徙，一直迁徙到了朝鲜半岛，最后形成了朝鲜半岛南部的3韩之一的陈韩。陈国和卢国是春秋时期的小国，很早就被楚国所吞并了，他们很早也就变成了楚国人。他们到达朝鲜半岛南部以后，当时半岛南部居住的最多的是马韩人。马韩人虽然人数众多，但文明水平相对还比较低下。陈韩虽然人数不多，但生产力水平明显高。到后来进入到了朝鲜半岛的三国时期。所谓三国呢，就是北部的高句丽和南部的百济和新罗，而新罗的统治阶级就已经变成了陈韩。这恐怕就是为什么朝鲜的地名与中国湖北省的部分地名相同的原因。当然，这只是其中一种说法。另外一种说法呢，是与南宋期间爆发的襄阳保卫战有关。大家知道，南宋的襄阳保卫战曾经重创了元军，但后来元军在回回炮的支持下，襄阳城已经守不住了。当时襄阳城的守将吕文焕为了避免元军屠城，主动献城投降。守卫襄阳的这支南宋部队后来就被元军编入了新府军。再后来，元朝准备发动对日战争，所以就从全国各地抽调军队进入了高丽。这支襄阳守军现在的新府军也在其中，而且是其中的主力部队。元军攻日失败以后，为了稳定当时高丽的局势，
元朝皇帝就让新府军永远驻扎在了高丽。这支曾经守卫襄阳的英雄部队再也没有机会回到他们的祖国。蒙古人为了安抚他们，给他们每人发了4匹绢，让他们在高丽买妻。这些人很快就在高丽成家立业了，因为他们大多来自于湖北，所以夜深人静的时候经常思念故国，而且作为当地的主要驻军，他们又掌握了一定的权力，这样他们就可以以家乡的名字给当地的一些地方命名，这也就是中韩两地地名重合的原因。那么到底是因为第一个原因还是第二个原因造成了这种地名重合的现象呢？恐怕要具体分析韩国的这个相应的地名到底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这样叫的，或许是2个原因都有。我个人呢是比较倾向于第二种原因。不好意思，跑题的老毛病又犯了。咱们继续回到屈原。那么屈原到底是怎么死的？我们普遍接受的观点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屈原是暴尸投江自尽。最早说屈原投江而死的是那个写《过秦论》的贾谊，他在他的那篇《吊屈原赋》中提到了屈原是暴尸投汨罗江而死。贾谊出生的时间距离屈原过世大概是过了80年，时间呢应该说并不长，所以贾谊很可能是通过某些途径知道了屈原是这样死的。在贾谊之后，再一次提出屈原是暴尸投江而死的是太史公司马迁，在他的《史记·屈原贾谊列传》中提到了屈原是投江自杀而亡。但司马迁的这种说法明显是受到了贾谊的影响。在屈原自己的作品中，我们似乎也能够找到屈原自杀的动机。在他去世之前写过一篇诗作叫《怀沙》，怀这里是拥抱的意思，而沙指的正是河底之沙，这似乎是在暗示着屈原有投江自杀的想法。而且呢，屈原还有一篇著名的诗章叫《哀隐》，这是在屈原得知楚国的都城郢都被秦军攻破的时候写下的诗章，所以很多人认为屈原是在郢都被攻破以后，在绝望之下投江自杀的。另外一种说法呢，虽然也说屈原是自杀，但是呢却认为屈原并不是在绝望之下自杀的，他自杀是为了向当时的楚王进行施剑，或者叫做死谏，想用自己的生命来唤醒楚王。这方面的依据呢，是屈原在《离骚》中曾经写下这样一句：吾将从彭贤之居。彭贤是商朝的一名大夫，因为屡劝商王不听，最后是投水而死。所以屈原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要向彭贤学习，对楚王进行施谏。还有一种说法是余秋雨先生提出的，余先生也是认为屈原是自杀的。不过呢，他认为屈原并不是因为郢都被攻破以后绝望而自杀的。余先生认为屈原自杀的时间距离郢都被攻破还有几年的时间，屈原之死并不应该从屈原作为一个政治人物这个角度来解读，而是应该从他作为一个诗人的角度来思考。余先生认为屈原的自杀其实并没有什么政治符号，他只是响应他作为一个诗人内心的呼唤，是一种回归自然的行为。余先生认为屈原有对现实的悲愤，有对生命的感悟和对自然的归服。在弥漫着巫风神话传统的山水间，投江是一种凄美的仪式。以上的几种说法都认为屈原是自杀的。似乎屈原是死于自杀的这一点应该是可以盖棺论定了。但近些年，同济大学的朱大可教授却提出了一个令人觉得匪夷所思的说法：屈原是死于他杀。在朱大可先生的笔下，我们似乎可以看到在2000多年前在汨罗江上发生的惊险一幕。当时在汨罗江的江面上，几条船正在进行一场疯狂的追逐，屈原所乘坐的小船在最前面，被后面的几条船苦苦的追赶。最终屈原的船被追上了，后面几条船上的杀手跳上了屈原的小船，将屈原装进了一条麻袋中，并且用细绳将麻袋的收口紧紧地扎住，然后将屈原投入了汨罗江中。所以屈原是被谋杀的。那么谋杀的动机又是什么呢？在屈原的九歌之中，有一篇被公认为是屈原耗费的精力最大、投入的感情最多的诗篇，这一篇叫《湘夫人》。《湘夫人》一诗写的是感天动地，明显可以看出一个男子对一名女子的无限痴恋，或者说苦恋。
那么屈原心目中的湘夫人到底是谁呢？从湘夫人这篇诗篇中，我们大致可以推算出湘夫人具有以下几个特点。第一，她一定是绝世的美貌。第二，她的地位甚至是在屈原之上，因为在诗中屈原经常提到自己是被召见的。这位湘夫人因为种种限制，不能在公开场合与屈原见面幽会，她只能偷偷的在一些荒郊野地中才能与屈原见面。朱教授认为，在当时的楚国，符合以上这3个条件的只有一个女人，那就是楚怀王的宠妃郑袖。后世的骆宾王在他写的《讨武曌檄》中曾经有这样一句：掩袖宫蝉，狐媚偏能惑主。这里说的就是郑袖。这里讲的是一个故事，是说当年魏襄王曾经送给楚怀王一名美女，楚怀王很喜欢，郑袖怕这名美女会夺了他的宠，所以他先是与这名美女搞好关系，赢得了她的信任，然后就对她说：你哪里都很好，楚王很喜欢你，不过呢，只是你的鼻子长得不太好看，你下次见楚王的时候，最好能用衣袖掩住你的鼻子，这样楚王就会更喜欢你了。这名美女信以为真，所以见到楚王的时候就以袖掩鼻。楚王很奇怪，后来就问郑袖，这名美女为什么要掩鼻呢？郑袖说，那是因为她不喜欢您身上的体臭。楚王一听大怒，就命人割去了美人的鼻子。没有了鼻子，当然也就做不成美人，夺不了郑袖的宠了。这个故事告诉我们2点，第一点是郑袖的心机深沉，第二点就是楚王很可能真的有体臭，不然的话他也不会这么在意。湘夫人3字，顾名思义，湘代表的就是楚国，而夫人指的就是楚王的妻妾，所以屈原之死很可能是一场情杀。具体的过程大概是这样的：在公元前296年，楚怀王在秦国病逝，秦国人将楚怀王的尸体送回了楚国，当时楚国是全民哀悼，但唯有屈原却为此欣喜若狂。虽然此时屈原已经被流放，但他觉得现在他回到京都的机会来了。楚怀王去世以后，继位的是他的儿子太子楚顷襄王。屈原觉得在宫中地位尊崇的郑袖一定能够利用自己的能量，让他能够重新回到郢都。但他没有想到的是，楚怀王临终之前传下了遗命，他担心郑袖与屈原内外勾结，掌握大权，所以遗命新任的楚王要杀死屈原。于是就有了我们刚才提到的那一幕。而流传至今的赛龙舟和包粽子，其实只是隐晦地还原了当时的情景。赛龙舟代表的是当时汨罗江上船只追逐的情景，包粽子是说屈原被装在了麻袋之中，用细绳扎住了收口，然后投入了江中。因为当时目睹这一切的百姓受于官府的威压，不敢讲出当时发生的事实，所以只好用这种隐晦的方式将屈原被杀的真相记录流传下去。而且在杀手走后，当地的百姓还打捞起了屈原的遗体，并将遗体安葬在了汨罗山中。为了防止官府毁坏陵墓，当地的百姓又在汨罗山上建起了另外11座坟墓，这就是著名的屈原12遗冢。那么设想一下，如果屈原真的是自杀的话，有必要建12座遗冢吗？不得不说听起来还颇有几分道理，至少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解读。不过呢，我还是觉得这种说法想象的成分实在是太多了，并没有什么史料作为依据，而且还有几处硬伤。比如说我们刚才提到赛龙舟、包粽子，这都是古代中国人在屈原死之前就已经有的习俗。再有就是那12座遗冢，听起来似乎如果屈原真的是死于自杀的话，那建12座遗冢确实是没有什么必要。不过呢，据考据，这12座遗冢之前的墓碑都是在清朝时期立的，上面写的都是三闾大夫之墓。考察当地的县志，我们知道清朝的时候，这12座遗冢之前的墓碑早已经遗失，谁也不知道哪一座是真正的屈原之墓。所以当时的清政府就干脆在每一座遗冢前都立了三闾大夫之墓的墓碑。所以说我们现在看到的所谓遗冢，并不是屈原死以后时的样子，所以遗冢其实并无可疑之处。其实不管屈原是怎么死的，是自杀还是他杀，
在1000多年来，后世的人们都将端午节送给了屈原，并在这一天纪念他。人们纪念屈原的原因，很多人认为是因为屈原忠君爱国。其实忠君爱国这个标签，很大程度上是儒家人给屈原贴上的。最早将屈原与忠君爱国联系在一起的是北南宋之交的洪兴祖以及南宋时期的朱熹，而那时候的宋朝正面临着外族的入侵，所以需要屈原这样一个标杆性的人物。而在我看来，屈原最宝贵的品质并不在于此。大家都记得屈原在死之前曾经与渔夫有过这样一番对话，就是那个著名的世人皆醉我独醒。屈原说世人皆醉了，渔夫的建议是那你也应该喝上几杯。那么屈原听从了渔夫的建议吗？没有，他宁可死也不愿与世俗同流合污。这才是屈原身上最宝贵的品质，他的高贵，他的独立。他曾经写道：旧鸟之不群兮，自前世而固然，是浑浊而莫我之兮，勿放高驰而不顾。屈原的形象就是超脱于世俗之上，卓然不群的形象。我们知道，为了保持现状的稳定，世俗社会对少数超前的个体一定会进行不断的排挤和打击。于是善于总结经验的中国古人们就为此想出了很多的办法，提出了很多的建议。比如说老庄的介于才与不才之间，柔弱胜刚强。比如说儒家所说的达则兼善天下，穷则独善其身。这些都告诫人们要以退为进，不要与现实作对，或者是主动调整自己来适应环境。几千年来，中国传统的知识分子也都是这样做的，并将此引为他们为人处事的金科玉律，代代相传。而屈原则不同，他早早的就突破了儒道两家处世哲学的藩篱。他一生追求的是他心中执拗的道，而不是旧世的妥协。屈原不是墨子，不是孔子，也不是孟子，他不会像诸子百家那样总是表现出一副大道在心，平静从容，不惊不诧的样子。恰恰相反，他有那么多的惊诧，那么多的无奈，那么多的不忍，那么多的眼泪和叹息。他不理解为什么美人总是那样难以相见，为什么明君总是那样难醒，人们为什么那样喜欢谣言而远离真相。他有太多的问题，太多的疑问，但没有人能够给他答案，所以他只好发出了天问。他是一个询问者，而不是一个解答者，这是他与诸子百家的最大区别。这些问题也许屈原尽其一生都没有找到答案，但即便如此，他也不会接受一个别人给予的答案。屈原是高贵的，他的高贵并不是在于他的出身，他身上的王室血统，而是在于他独立的人格和他世人皆醉我独醒的坚持。所以在每年的端午节，当我们纪念屈原的时候，似乎不应该只是感慨于他悲惨的命运，而是应该从内心发出这样的呼唤：魂兮归来，不着于世的屈原，魂兮归来，中国文人的独立人格。好的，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收看，欢迎大家点赞订阅。这里是风下杂谈 Frank 为您带来有温度的历史，咱们下期节目再见。